因为这个棍比较粗，我用靶子来保护关节，这种撞击力给它撞断。实际上用靶子有好处也有坏处，坏处就是断它的难度会更大。试一下，不知道行不行，不知道，试一下吧。好，注意啊，这个腿收一点。没问题吧？真挺难的，挑战不容易。我通过这种视频的拍摄呢，就是只是证明我们内家拳也注重内功的修炼。再来，第三腿。断了，断了，成功了。